大家好，冰运叔，拜登啊和包子迪啊通了一个电话啊，长时间的电话啊，两个人通话的是2个小时。之前呢，其实双边的秘书啊，班子啊，助理啊，已经谈了8个小时。谈完了以后呢，有些个很重要的事情啊，很有趣的细节，我们得给他扒一扒，是不是？昨天有人跟我说啊，说小何老师给我们谈谈这个洗白电话呗，这个事儿有什么问题啊？有什么可以值得分析的呀？有很多啊，很有趣啊。首先第一个细节呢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两个人电话一挂，是不是？然后中国这边呢，大概过了不到半个小时，就放出了一个大概我一个字一个字闻了一遍啊，大概有2000字左右。这个习主席的这个关于和拜登总统的通话啊，达成的共识啊，那文章写的是叫活色生香，哎呦，真的是正义凛然啊，冰清玉洁啊，感觉到习主席就是一个处女啊，真的。挺纯洁的啊，挺纯洁的，所以我看完了以后我就笑了啊。第一呢，就觉得这个习主席这个从中国释放出来的消息，感觉习主席那绝对是一世界领袖啊，绝对一世界领袖，绝对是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总设计师啊，绝对一点问题都没有，特别干净，特别纯洁。大家也看到了啊，我们宁愿是向往和平的。啊，反正就这些个话啊，蛮有意思的啊。关键是什么呢？关键是你怎么就这个？你电话刚刚这个挂，你怎么就不到这么一会儿时间你就放出来了呢？是不是？而且全世界都看见了呢，是不是？而且动作特别快。但以我对共产党的了解啊，我要问了北京那些朋友，哎呦喂，他说你这种问题也好意思问我？这共产党做事情，他的通稿在没有开会的时候，他就早就写好了。我一听，对呀，他妈的，我以前不就干这活的吗？早就写好了，是不是？电话一挂，马上交给新华人民日报、中央电视台播放。赶紧登，尤其现在是互联网了，是不是都不用等到第二天见报了，直接在网上先放出来再说。那相比之下，美国就动作特别慢。美国大概过了小一天儿，是吧？过了也没天啊，半天啊，大概5、6个小时之后啊，还不止。我看大概其差不多8个小时之后，才姗姗来迟搞了一个东西啊，然后美国的一些个媒体才报道。而且双边的这个分歧还挺大，说法不一样，是吧？这是第一个看点啊，就是中国这边的动作得比美国这边动作快啊。第二个是双方呢是基本上是自话自说啊，各说各的。你如果看一边，你觉得习主席真的是取得伟大的胜利，但是你看了拜登的这个公告呢，你会发现拜登的说话呢，该说的意思没什么任何暖心意，就那么几句话，知道吧？第一啊，你呀不要支持俄罗斯啊，你支持俄罗斯有你好看。啊，第二呢，就是说台湾的问题啊，我是继续遵守过去的规矩啊，不动台湾啊，所以呢，意思就是说你呀也别想动，是吧？你动的话也下场也不好，那我呢也不支持台独，是吧？这些话都是过去说过的，对吧？第三呢，就两个方面呢，两个国家的还是加强合作啊，该做的生意还得做，大概就这么三个意思。那他为什么要打这个电话呢？拜登？好，我看一下，还是他们俩，还是拜登特别的主动的要跟习主席通一个电话，而且搞了花了这么大的精力，你聊胜于无吧，应该是。当然，关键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关于俄罗斯和乌克兰的战争的问题啊，就怕这个中共给俄罗斯搞什么，给钱给姑娘啊，给军事设备啊，甚至出军队啊，怕嘛，是不是？这个东西是什么呢？它其实有一种警告习近平的意思。但是习近平是何许人也啊？那绝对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总设计师。你以为习近平是吓大的吗？你以为习近平是没见过世面吗？那肯定不是。所以今天我要跟大家说实话，我跟大家当一次大外宣，因为很多人在那种网上瞎扯嘛，说我也是大外宣，我倒是想当大外宣。他妈的，共产党也不给我点钱是吧？给我钱我干我就不至于这么辛苦了。你以为我天天做视频？轻松，我天天都琢磨这个事情，而且一坚持就好几年，有几个人能做到？我从我做视频开始，我就一天没更新，我都佩服我自己。为什么？因为没钱花呀，可怜呢，是不是？
真的是天道酬勤啊！我这句话就是唯一对我管用的大自然的规律啊！天道酬勤，我一懒我就没抢话，我倒是希望我那个灵魂那个卖钱，用这个是弗里德曼经济学家弗里德曼对这个张五常说的啊，说这个灵魂这个东西啊是可以卖的啊，但是这个什么，请你卖个好价钱。我不是好价钱的问题，我是根本就没人理我，知道吧？你一分钱也行，一分钱都不值。还、哎、我大外宣，但是我今天跟大家说一个大外宣的这么一个话题啊，我真的觉得在这个白书记和这个习主席的交手方面呢，那什么，那个习主席绝对是占上风，土公绝对占上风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习近平他们这种人，他是流氓嘛，他地痞嘛，是不是？他知道你拜登就是找他打电话，目的是什么？不就是俄罗斯那点事儿嘛，是不是？但是问题你自己想想，你是跟这个习近平打了一通电话说的话，但是人家习近平跟普京是干的什么？是签的中俄的这战略的条约。啊，那是国家意志层面的最高层面的条约。你拜登说那么几句话，你以为你最多就吓唬一下呗？你能吓唬住他吗？你吓唬不住他呀。所以这个事情就是特别特别的搞笑啊！真的是，我现在就是处在一个非常的让我难受的这么一个状态啊。当然，我们要是一个曾经是中国人嘛，是不是？我们希望中国变得稍微文明一点嘛。然后我们也有个地方可以练一下嘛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骂习近平就是必要的动作啊！你不骂习近平，你还是人吗？是不是？我们是被他们逼出来的呀！我们希望习近平赶紧死翘翘啊，赶紧被干死啊！但是你希望不等于他就成为现实啊，远着呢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你这会儿你说习近平的好话肯定是不对的，但是问题是你，我们过去我们这些个250都是觉得啊，美国是我们的人类的希望啊，中国就一天到晚就坐在这像我这种书生是吧，就坐在家里奋笔疾书，疾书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希望有一天，这个美国的总统、美国的议员能够看见我的文章，完了以后能够挥师东进啊，然后一举就把习包子给人叫什么叫钉点清除了，然后我们自由的生活就开始了，然后我们就等着美国人来救我们。那美国人为什么要救我们呢？是不是？你没有必要的呀。所以你想想，这会儿你中美之间的利益，它是搅在一块儿的。你跟白书记在国外啊、国内啊一通麻上，我看那个什么他儿子的事情，这两天又爆出来了啊。然后呢，哎呦，网上各种这个刺激的画面啊，那拜登的儿子那可就真会玩啊，那跟他比，我们真的是没入门啊，我们小学都没毕业，他可是博导级别的啊。所以我看了以后，我其实挺替这个拜登这么一个老头子挺悲哀的。你说你一辈子搞了一辈子的政治，你儿孙满堂，完了以后你儿子大儿子死了，小儿子就简直了，就是。简直就是，哎呀，我这会儿才发现了啊，这个拜登的儿子呢是拜登这个家族的败家子儿，拜登呢是美国这个国家的败家子儿，是吧？那习近平呢是中国这个国家的败家子儿，那你说我支持谁吧？是不是？所以我看他们俩打电话吧，我就觉得呵呵，我就看热闹啊。结果就果然他们就是各自就是耍嘴皮子呗，是不是？首先你拜登该说的话都说了，哎呀，你不要跟俄罗斯给什么援助啊，否则我有理好看。问题是人家条约都签了，他能不执行吗？何况习近平这个人呢，他对俄罗斯是有情感的，因为习近平他们这代人是在苏联时期长大的啊，他们的价值观都来自苏联，他对这个地方是非常非常有好感的，所以他是一种就是一种本能，所以你跟他讲道理是没用的，他就觉得俄罗斯好，这个东西没办法的啊，就他们这代人都是这样。啊，你明白吧？所以其实他自己也有错，习近平这个人也有问题的，就是他不知道今天的俄罗斯跟这个昔日的苏联，他完全两码事儿。但是他不管呢，他只要是俄罗斯，只要是那块地方来的，我都喜欢，因为我就是听着什么什么，就胡锦涛啊，什么习近平他们这代人都这么长大的，是不是？啊，其实他也250，那普京呢？说实话，就是把细胞子当个250，人傻钱多，速来。你给我钱，我不要白不要。你说普京他看得起习近平吗？他看不起，知道吧？反而是这个拜登啊，他在俄罗斯有利益嘛，他儿子不是拿了俄罗斯有一个富婆的几百万块钱吗？在乌克兰也有利益，在中国也有利益，
你说就这么一个美国总统，你在中国也有利益，你儿子在中国有公司是不是？所以你在乌克兰也有生意，对不对？完了以后你在俄罗斯也有大量的这个利益，是不是？所以习近平心里门清，他知道你就是耍耍嘴皮子，你就吓唬吓唬我，你吓唬我，你以为我怕你吗？是不是？我根本不怕你。所以习近平他是什么呢？我是有点看懂中共的这个搞法了啊，就是中国的传统智慧就是这样啊，就这样就没吼两下啊，就四两拨千斤，然后一掌推出去，其实卵都没有，是不是？就打太极拳，全是空架子，一点劲儿都没有。你说这个人就这么吼两下，完了以后就这么一推出去，靠你的所谓的气，我气你妈了个叉！有什么气的呀？你手掌就这么大，你能够推出一个风暴出来吗？那不是扯吗？是不是？这是现在习暴子他就是这种玩法，打太极拳，知道吧？所以这种东西管用啊？为什么管用呢？其实本来它是不管用的，为什么管用？因为你拜登你不干净啊，是不是？你在三个国家你同时都有利益啊。大家还记得这个拜登在乌克兰川普当总统的时候，就是川普跟这个乌克兰的现任的这个演员总统打了一个电话，结果哗的一下，美国的民主党就搞了一个正儿八经的弹劾，一直弹到参议院，最后好不容易参议院才把这个东西弹才否掉，否则的话，川普中途就撂挑子就走人了，你说是吧？多大个事儿啊，是不是？为什么就不是印度，不是伊朗，不是别的国家，不是中国，就仅仅就恰好是乌克兰呢？是不是？你用脚趾头想想，这肯定是有问题的呀。哎呀，很多中国人他不知道，我是不怪他们的，因为我有很多朋友在中国，他们一天到晚释放这种感情，啊，觉得自己正义凛然，完了以后支持乌克兰，乌克兰也好不到哪儿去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不要选边站，你要是搬这个小马扎看热闹，你知道吧？就像拜登和这个什么和习近平两个人打电话，哎呀，是不是有什么转机啊？是不是要和平了呀？是不是要安静过日子？你想得美，知道吗？基本上就是这样子的。拜登呢，花了大量的这个所谓的政治的筹谋啊，谋划，完了以后把台湾问题制造成一个问题，完了以后警告这个习包子，你不要动啊，你动我会收拾你的啊，我尊重现有的秩序，我反对任何的单方面的改变这个局面。那所单方面改变是谁改变了？当然是习包子改变了，是不是？这个话你他不新鲜，他过去就这么说。那你既然反对单方改变，你为什么美国派那么多政客，派那么多人跑到台湾去秀呢？那不外乎就是先你，我在后兵啊。第一步你我是派人去，第二步你呢，我是现在给你打个电话，第三步你我弄死你。可是你习近平他根本就不打算动台湾，因为他看到普京打这个乌克兰打得不顺利，他觉得没有必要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他这个时候他正好打太极拳，但是哎，跟俄罗斯该怎么地还怎么地。所以我说了，就这一回了，我真的跟大家当个大外宣啊，习近平这个太极拳打得好，堪比世界领袖啊，而且拜习交手，这一回习近平又赢了，绝对的，我跟你说，没什么任何卵用。我跟你说，拜登搞了半天，最后说了一通废话。这就是今天中人类社会的现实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这个世界上的魔鬼，我这个事情的流氓地痞兴风作浪啊？你就记住这个谁，那个美国的前议长啊，众院的议长金里奇说的，是因为美国太软弱了，知道吗？啊，你要是老穿在那位置上，怎么可能这帮乌龟王八蛋敢动啊？是吧？没有一个人敢动。问题在这个地方，谢谢。